在一个夜叉风黑的晚上，在海底监狱，他诞生了。拥有霸体、冰火之体、神之体，世界上唯一对抗作者的男人出现了。消息传播宇宙。天龙人已经开始行动。罗杰命令他为基门。艾伦回来了。他向艾伦报告，研究资料比丢失，塔卡西利霸占左屋。故事将会持续发展，请你们期待后续。